大家好啊，我是古胜。咱们这节课讲这个电脑的软件加弹窗啊，电脑的软件加弹窗。我们前面2节呢讲了这个引流的思路，包括怎么找这些软件啊。所以这节课的话，我们先讲电脑的，因为电脑比较简单。下节课我们讲手机的。讲完之后呢，我们就会再教大家这个。软件比如说，对吧？你做好的软件，你就要怎么再去发出去，发到哪里，然后才能引流到人啊？这是我们后边的一个流程啊。然后，如果有一些用户呢是看到的盗版的教程啊，不是说直接找古胜买的学的，对吧？那你可以关注一下我们的公众号，叫做古胜笔记啊，或者说古胜微说啊。当然呢，点菜单栏就可以联系到古胜了。或者说百度直接搜古胜教引流，古胜引流啊，全网都能在哪里都能找到我们的啊。然后我们这节课的话来开始讲啊。然后我们这节课用到2个工具啊，先把这个关了吧。第一个叫做软件手术刀啊，这个工具的话也会给大家附带上啊。然后呢，我给大家这里面它有一个默认的这么一个软件啊，给大家来演示一下啊。我们打开这个软件手术刀，这是我们可以用来修改软件界面上信息的一个工具啊。修改，因为有一些软件是可以修改的，当然呢有一些是不可以的。当然修改完之后呢，我们还可以给它加上弹窗啊，因为你单单的只加弹窗的话呢，对吧？有可能有的软件上也有一些别人的群号啥的，对不对？我们就要做到完美，尽量的完美。所以说我们能改就给它改了啊。这2款工具我会给大家附带上，并且教大家怎么用啊。首先呢，我们找的这个电脑的软件有一个特点啊，就是说找这种就解压出来就一个文件的啊，你不要找那种像比如说 QQ 似的，对吧？你说能不能把 QQ 改了这么一个整个这里面这么多文件，对吧？你找到这个程序应用程序，你去改它，这是不行的啊。它有一些别的文件是不行的啊，它必须有一个单文件，只有一个单文件。它就比如说这个软件手术刀吧，它还有一些别的 DLL 文件，当然这个呢我没测试过，不确定这个行不行啊。这种应该也是可以的，但是有一些是不可以的。尽量的找这种单文件的啊，就这种单文件的。它这里面正好带了一个，我给大家来演示一下。我们把它直接拖进这个路径这里啊，直接拖进去，会自动的，你看它这里是否备份文件，它会出来一个备份的啊，这是备份的，后边一个括号备份。我们打开备份啊，因为我们在修改这个原文件的时候呢，我们是不能打开的啊，所以说我们打开这个备份。比如说这里有文本，有这个就是修改字呗，对吧？修改就修改，比如说我们去查找它，修改就修改，对吧？我们查找它，找到了，证明就可以修改。如果我们在一些软件上明明看得到这个字，但是我们找不到，那证明这个软件可能是加着密的啊，那我们就没办法修改啊，只能修改一些不加密的。像这个找到之后，我们可以修改成什么字符呢？比如说，但是这个字符可以看到有个长度10，你可以低于10，不超过10，但是不能等于10，低于10，但是不能超过10啊。比如说我们改成古胜教引流啊，正好10个字，对不对？我们点开始修改啊，然后它右下角有一个已经修改成功啊。然后我们来看一下，不要看备份的，因为备份是生成出来的，我们刚才打开的，我们要看它的原文件啊，左上角。标题改成了古胜教引流，对不对？包括底下内置文本、单选框这种都是可以修改的，我就不一一给大家演示了啊。然后这个软件呢就介绍到这里，然后我们下边再给大家介绍的是这个加弹窗的啊，加弹窗的，我们用这个工具啊，加弹窗的工具，点同意啊，然后我们点确定，然后把这个软件呢直接拖进来啊，拖进来。然后底下呢，运行时或者退出时，关于这个方案大家自己去看啊，方案1、方案2，一般就是默认1就行了啊。然后我们把这个网址，它是跳转到一个网址的啊，跳转到一个网址，只能是网址啊，因为这个加弹窗的话只能是网址。如果你要跳转群的话，就直接分享群的连接啊，从这里分享群连接就行了。
啊，分享群连接，然后我们把文字的这段去掉啊。当然呢，我们是可以同时让它去打开2个网址的，比如说我再打开一个这个我们的引流的这个官网古盛，我看一下应该是这样子的，然后点添加点添加成功这是.bak， 这是备份文件一会儿给大家说是什么是备份文件。添加成功之后呢，这个软件就已经加上了弹窗就已经加上了弹窗因为它这个看它这个软件是有一个 bug 那我们不去给它加了，我们找一个别的软件比如说给这个企业微信的这个给它加这个软件它会有一个bug， 我们用给这个去加一下然后我们直接粘贴刚才的群号，点添加这时候出来了。看一下这个，我看它怎么打不开呀？BAK 就是你去掉这个.BAK， 它就是一个备份文件它就还原了。我来找一个别的吧，看看我这儿是没有提前比如说我们用它自己来加弹窗刚才那种是一个命令，它相当于然后我们分享出来一个连接，点击添加添加成功这个是可以了，这个就直接跳转过来了直接就跳转到群，因为刚才这种软件它不是一个软件它是一个这个相当于是一个命令所以说它加不了，而这个里面是有一个刚才那个软件是有一个 bug 所以说这是我们加弹窗的软件加弹窗软件，然后这个是已经添加过弹窗的，然后我们如果想给它复原的话呢，就把它这个.bak 去掉就可以了exe 这就复原了这就没有弹窗了。然后这节课的话就给大家讲到这里讲到这里，然后我们这些软件呢也会给大家带上大家不明白的有什么不明白的就再来找古盛再来教